看我们今天到哪里来钓鱼了？这山里面的一个池塘，你看这里边这个水，这水看上去这颜色看着好像不干净一样的，其实它这水还是蛮干净的。因为这个地方是在一个大山下面，看那个大山峰。你要开始钓了啊？第一竿。等一下，你用的什么啊？我看看。蚯蚓，刚才挂的。我看你这鱼竿。这个竹竿。啊，竹竿。竹竿挂一条。你用的什么鱼啊？蚯蚓。对啊。好。你这怎么样能搞得远一点？不知道。这么近？你往那边一点吧。好像水浅的地方有。不见得。小熊，咬钩吗？刚才咬了一下，我好像在小。哎，这样钓鱼还是第一次哈。是啊。蛮有意思的。哇，这个山，你看这，很安静。那是我的鱼竿。这里边还是有不少鱼的，这里应该是有不少草鱼，还有那种武昌鱼，还有那种大的白鲫鱼。就不知道现在是冬天，它吃不吃？他说不吃蚯蚓的话，一会儿我们换个白菜试一试。竹竿中鱼了，啥鱼啊？好像是。不是，是个武昌鱼。哦，哎，大小还可以。不是很大。哦，我理解。来，拎起来我看看。不错。这个鱼要留着吗？我觉得有点偏小，你觉得呢？武昌一般多大？我只见过这么大的。还可以再大一点的。嗯。我放回去，钓个大的吧。行吧。好吗？嗯。照。哦。来。不错啊。没有太大的伤吧？没有。够放回去。哎呀。别走了。嗯。走滑梯下去了。这个钓鱼的地方太陡了。是啊。这路的了，你这个好些嘞。我刚开始在那里钓。不是，奶奶应该说是那个悬崖那里。哦。感觉很重啊。啊，也不是很重。你再问好了。什么鱼？不知道了。它这。大鱼大鱼。小鲫鱼。你往那里去呗，啊，就往那边走呗。哎，被摔倒了啊！是个草鱼。草鱼？啊，是个鱼苗。是个小草鱼。哎呀。它不能吃那个。啊，那就好。它还不知道干嘛。哎呀，叫什么鱼啊？我这也有点。什么鱼来嘞？啊，青鱼。啊。你往后退，嗯。哦，叫什么就是嘞？啊，青鱼这个黑。我看一下。看下是手草鱼，它是。对，这个鱼还没长大，这个黑一点。青鱼。
苗就今年放的就那么大，它是吃芦草的。嗯，他喜欢吃螺的。啊，这个娃儿，有了。你往那边溜呗，往那头走呗。我就看到这儿。大吗？看着不是很大。什么鱼？好像是个长对鲫鱼。别把蚯蚓搞倒了。看见是啥鱼了吗？还没看出来，哦，是个鲫鱼。不是很大呀。嗯。好像也行啊，跟那个差不多，是不是？是。可以。先留下它。留下了。啊，也不行。啊，可以。嗯，也有。丢到这上面了，我这桶已经放上来了。哇，中鱼了！看着不错啊。那留着吧，那就留着吧。